第961集。大天神凄厉长啸，从来没有经历过这种阵仗。一位可怕的敌手重创他后，还要吃掉他。他通过夭夭祖父的眸子，看到的是日月炸开、星空崩塌的景象，还有无边的血海。他意识到那是对方潜意识中的血海深仇，现在在报仇。他还有些后悔，一再强调他扼杀了夭夭与他的父亲，挑衅眼前的老人，说拿他能怎么样。结果现在报复的时刻到了，他难道也要步天神族后起之秀的后尘，也要被生吞活剥吗？一刹那，那条蛟龙臂就被吃掉了，而且夭夭的祖父锁住大天神，抓住他的另一条手臂直接就啃咬。啊的一声，大天神真的毛了，从来没有见过这种可怕的对手，这是真正的狠茬子，要直接吃掉他。他怒吼着，各位道友，你们可是到了，现在不出手更待何时？因为他这样对抗剑轮，自身动弹不得，瞬息间另一条手臂被当成盛宴，也在被吃掉，蛟龙骨浮现而来。这番景象被宇宙各大平台联手布下的特殊天眼监测到，各方势力都被惊得毛骨悚然，吓得不轻。那可是大天神呢，居然要被人吃掉。天神族的道友，我来了，你我共同诛杀此獠，什么地球的老牌神秘强者都已迷失心智，送他上路。灵族的映照诸天级强者到了，而更远处一对冷漠的眸子如同两轮血日泯灭人类的感情，也倏地睁开。他是魏西林，当年西林军的军团长，如今已经映照诸天，亲自赶来。不过他的路程还远，没有第一时间杀到，在宇宙深处凝视。怪物，当年送你子嗣上路，今天也杀掉你，一个也不留，斩草除根，凭你一个人也敢逆天。灵族映照诸天级人物驾临，轰杀向夭夭祖父的头颅。然而就在这时，虚空突然裂开，一个面容极其俊朗的男子出现，脸色苍白，一头银发披散。他站在潼关上，手持改星鞭，轰的一声抡动开来，向前砸去。太突然了，他是圣师，动用场域手段突兀的出现，之前没有惊动任何人。他手中的改星鞭抽在灵族巨头的后背，打得他大口咳血，横飞出去，身体差点炸开。爷爷，在那潼关上还有一个少女，中天地之灵慧，美眸蕴含着热泪，在颤抖着呼唤，她是夭夭，也回来了。灵族映照诸天级巨头，号称灵族，曾经历过神灵化血番肆虐天下的时代，那时的灵族威势极重，所向披靡，到最后连前十大都坐不住了，压制那件无上秘宝，最后强行拆解至宝，不让那件进化到恐怖地步的究极大杀器再现世界。现在这位经历过那时代的灵族出来了，当时虽然不是由他亲手掌控那传说中的化血幡，但他在上古也是凶名昭著之辈，围猎过夭夭的父亲。他才一露面，就扬言要诛杀夭夭的祖父，跟大天神联手，想铲除地球最后的运道。结果，这一刻他差点被放翻，后背剧痛，骨头都裂开，脊椎骨折断，那改星鞭的威能何其恐怖！圣师借此兵器能够感诸天星斗，罗列场域，布置杀局，连映照诸天级人物当年都拿他无奈，更遑论说圣师如今也踏足进这个领域中。尤其是这一次他迈出关键性的第一步，走在这个领域中彻底稳固，不再那么的生命气机衰弱，他在混沌中的残破宇宙中获得续命之物。所有这一切都发生在刹那间，电光石火中
从灵祖被打的后背皲裂，满身是血，踉跄横飞出去，到现在为止，搏杀是连贯的，持续的，还在进行中。圣石几乎没有停下，就再次消失，砰的一声，出现在灵祖的身后，还未容他转过身躯，再次挥动改星鞭。灵祖是何等的人物，从漫长岁月前一路走来，贯穿很多个时代，他的神诀无比敏锐，第一时间撑起法则符号守护己身。但是圣师的后手不止这些，他在赶来的过程中就动用改星鞭罗列场域，布下杀手锏。可以看到诸天星斗齐举光华，北斗星宛若星空海眼，而后抽起无穷的星辉之力，轰的一声，透过勺柄轰击过来杀伐之光。这还是一簇星体而已，这时其他区域周天星辉蔓延，浩瀚莫测，有的地方星河为弓弦，张开宇宙大弓，射杀能量光束冲击此地，这种场域手段震撼世界。所以周围漫天星光之力，一簇或许不足以伤及这个级数的人物，但是无穷无尽，焦聚而来时，那能量就骇人了。灵祖的护体光幕被打穿，符文被磨灭，然后感星鞭再次落下。血液四溅的过程中，灵祖闷哼，踉跄避退，感星鞭接连重击，抽在灵祖的老祖身上，这个场面简直让人难以置信，灵祖居然在挨打。星辉弥漫，长空为战场，诸天星斗列阵化作兵器，有的星斗组成长矛，发出刺目的光芒刺来，有的星斗组成天刀横空劈斩，有的星斗成为一尊大火炉镇压而下。无穷星辰，他们成为磁石，演化场域激射出各种能量兵器，轰杀向前。这种波澜壮阔的大场面让域外的人石化，而后脊背发凉。至于场中的灵族，那就更不用说了，突然遭袭，一下子落在下风，然后都来不及反击就被压着打。这是圣师回归后第一次这般的主动，布下天罗地网锁困灵族，简直要将他当场劈杀。灵族此刻的心情可想而知，他想骂娘，太被动了，就这么被人困在场域中，一边倒地压着打。他可不是受虐狂，没有那种嗜好，可是现在骨断筋折，后背都要断开了，血肉都烂掉了，他发狂真是岂有此理。此外他恼怒，这一次太失策，他们兴师动众围堵圣师，结果人没被堵到，反倒让对方前行到这里，深入大后方对他袭杀。他们准备了映照诸天级的神眼，还有昔日留下的火眼金睛，简直能望穿混沌，能第一时间监察到圣师动向才对。可是就这么被他杀到眼皮子底下，灵祖愤怒，手中一杆血色大幡横扫，他总算能动了，不再被禁锢。但是可悲的发现，他自己的脊椎骨断掉，几乎被腰斩，那改星鞭太犀利了，如今跟着圣师一同进化到了映照诸天这个层次，还好关键时刻魏西林动了，当年背叛上古地球的西林军的军团长早已真正崛起，成为一方巨头，他抬手剑震散星空秩序，干扰圣师布置场域。灵祖拼命借机挣脱出来，他在远处掠出一身冷汗，差点就被袭杀，这也太恐怖了。他的身体断裂在迅速重组，神血倒流而回，他真的不敢想象下去，如果魏西林不动手，他难道会被圣师借助场域困杀在这里吗？魏西林，圣师开口看向远处昔日的兄弟，今日的不共戴天的敌人。当年的魏西林统帅一部大军，充满野性，桀骜不驯，到头来他的野心以及反骨造就了后来的血色灾难。他临阵反戈一击，掉过头来引领域外大军长驱直入，杀得自己这边的人马措手不及，
许多族群因此而被抹杀干净，彻底灭族。今日他成为一族之长，号称西林族。当年地球的绝顶天才魏恒被誉为星空下第九，就是跟他走了。一尘兄，魏西林淡淡的笑着，在远方攻了攻手，无形中的气息弥漫而来，能量浓郁度惊人。不得不说他是个人才，当年不显山不露水，到头来却映照诸天，比很多所谓的上古绝世天骄都要走得快，都要猛烈。本集已经播讲完毕，感谢您的收听，请您多多点赞评论，喜欢请订阅此专辑，转发到朋友圈，谢谢。